What's inside? 我的天，这么多本宝宝的书。这应该是阿塞的外婆给阿塞买的吧？你已经喜欢上了吗 Mommy, Mommy. Yes, yes, come sit here. 这本书呢，其实应该讲的是 Do you want to go out? No, only book first. 读书 first. Is it Hi? 你好呀。你好。你好呀。你好。爱你哦。爱你哦。你好呀。你好啊。你怎么有这个奇奇怪怪的口音？Hello, 大家好，我是陶江。今天呢，想跟大家带来的是我们的一个非常大的拆箱。拆什么呢？书。书。对了，我们要拆书，对不对？No. 妈妈要 open the box, 要开那个箱子。你要跟我一起吗？还是你要坐在那玩呢？Open box with mommy. This is my house. 这个是阿塞的吗 ？Open mommy. Okay. 好重啊 ！Open mommy. 妈妈拿剪刀好吗？剪刀有点重。我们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吧。What's inside? What's inside? 很好奇吧，对不对？这个里面全是书，是我们从中国寄过来的书。然后 ，Open. Open. 嗯。包裹的太多了，我都不知道从哪下手好，对吧？厉害 ，like 全都是 tape。这个是阿塞的爷爷去做的这个包装的事情，所以我觉得他爷爷应该是比较担心我们把这个，比较担心书在路上弄坏了，所以说包裹的严严实实。然而上面却有好几个洞，估计是在转运途中弄坏的，对吧 ？What's inside? Books. 哦、来看一下，就是这种全都是书的感觉，是不是超级爽？嗯，好好啊，这个是你的吗？嗯，好，今天第一本书是这个，我们的身体是给阿塞的，据说是国内卖的非常好的一本书，因为他跟孩子去介绍他身体的各个部分，然后有很多触感的东西。我现在看到的第一页就有一个小 baby， 然后上面有水，所以就模仿 baby 在妈妈肚子里面，然后有羊水的这样一个状况。耶，这里面是什么？是一个小 baby 吧？嗯，哇，从小孩长成大人，对不对？哇，这个书真的很有意思，它应该是里面比较贵的一本书，定价155，所以是不便宜的。但是其实国外的书也差不多就是这个价格，不可能比这个更便宜了。你喜欢吗？嗯。Yes or no? Yes. Yes. 下一本书呢是赖马的《世界上最棒的礼物》。What is that? 北京联合市。What is that? 你还在看这本书吗？这个是粗糙，这个是扎手。世界上最棒的礼物是赖马的，赖马应该也算是比较有名的一套丛书了。整个绘本的质量啊，还是蛮可爱的，挺好的。巴巴爸爸的诞生，巴巴爸爸，巴巴爸爸。我自己没有看过，但是我看了很多母婴博主在推这个系列，说它里面可以介绍你和父母之间的关系啊，据说是比较适合新闻新的，据说是非常的适合去。据说这一套是对逻辑和认知能力的塑造有非常好的影响。哇，这个巴巴爸爸一套好多啊，一二三四五六，是不是有六个巴巴爸爸？七本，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八本，然后这个九本，其实九本啊。这边12本一套的叫做《你好艺术》，然后里面有高更啊、梵高啊、什么马蒂斯、毕加索、夏加尔。这应该是阿塞的外婆给阿塞买的吧？这个系列其实还蛮好的，因为它里面会有一些画家的一些画，以及它的旁边还会有一些 blue yellow。对了，以及它旁边还有一些诗一样的词。最重要的，我觉得是它可以让你去发现哦，这幅画还有一些小细节，连成人看都有可能会啊，我一看而过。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好的艺术品的入门读物，它的整个质量是非常好的。但是我不确定阿塞会不会喜欢，因为一般对于成人来说有意思的东西，对于小孩来说可能就没有那么有意思呢。到时候等阿塞开始读的时候，跟大家来一个更新吧。Hi, 很熟。阿塞的手吗？你可以放在这儿。阿塞现在还在看那个我们的身体那本书，我感觉这本书那本书它可以自主阅读，所以
我挺开心的。然后接下来这个是要是的一个系列，就是要是你给小猪开派对，要是你给小猫吃纸杯蛋糕，要是你给小老鼠吃巧克力蛋糕，要是你给小猪吃煎饼，要是你带小老鼠看电影，就是一系列和小动物之间的互动的小图书。它的整个画风也非常的可爱，故事呢也比较的简单，非常适合2岁半之前的小孩去看，因为文字呢不是那么多。这一点就要说一般2岁半之前小孩没有办法一下子接纳读一页然后是长长的故事的那种故事书。我真的很喜欢它的画风。这个系列的丛书蝉联纽约时报畅销童书榜70余周。这本书谁藏起来了，就是有一些不同动物是不同的颜色，那么这个整个画面的背景颜色就会把这个小动物给淹没住，因为小动物可能这个小动物就是这个颜色的，所以他就会说啊，谁藏起来了，为什么它被藏起来了，这种认识颜色认识小动物的说法。这是什么？这是什么？这是一个人的身体呀。man。 对，这是一个男人。刚刚那个我们的身体还有个同一个系列叫做我们的太空。你已经喜欢上了吗？哈利妈咪。OK OK， 你喜欢吗？你要我帮你打开吗？说打开呀，拜托。Inside. What's inside？ 那说明妈妈买对了。剩下这些书还是钥匙系列，还有巴巴爸爸的那个系列。希望它是好看的，不然我买这么多。这个是地球，这是我们的地球呀。接下来呢全都是我的书。应该首先第一本就是之前在日本被拍成了电视剧叫坡道上的家，可以说是恐婚恐育第一书吧。它这本书主要是去揭露日本社会的一个丧偶式育儿这样一个女性的困局。它的电视剧我很喜欢，所以我想把书买回来去看一看。这边我其实想说一下，就是大家觉得看一本书就会让你去怀疑人生是不对的，就让我想到有一个导演，他就说我拍一些悲惨的电影啊，或者是悲惨的电视剧，不是让你走进那个悲惨的困局里面的，而是带你去走过那个困局。所以这句话就对我启发还蛮大的。所以大家看这本小说的时候，不要认为它就是一切，它就是现实，它是一本好的小说，但是它不代表你也得走那样的路，或者每个人都会走那样的路，对吧？哇，太幸福了，太幸福了。这本书叫秋园，我是被我喜欢的一个叫陈大发发滚来滚去，是一个也是一个生活区的博主所推荐的，讲的是一个女人她一生的故事。第三本书呢，我想说的就是这一本夜行货车陈映真的，她是台湾的一个小说家思想家，然后我其实是被许知远去给她写了这个说陈映真是我的偶像，她既代表了知识分子永不停息的批判精神，拒绝与时代妥协，她也充满了平民意识，关切小人物的内心与命运。所以说主要是因为许知远去给她推这本书，所以我也非常想看，非常期待。这一本非常薄的一本书，其实是我最近这一次非常期待的一本书，叫做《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医生》。它基本上呢是很多想要去学心理专业的人必看的一本书，非常薄的一本书。这本书应该也非常的有趣。下面一个是失落的卫星深入中亚大陆旅程，刘子堂描写的。其实这个应该是一个叫做旅行文学，可能是因为 COVID 的原因，人们已经不能像原来那样想去哪旅行就去哪旅行了，所以很有意思的就是如果你可以通过别人的眼睛去了解世界上我们没有去过的地方。这个是陈嘉映的走出唯一真理观。 You wanna sit over here? Yes? Yes, come sit here。这本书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寄给我的时候寄了两本，所以有一本呢在我的父母那里他已经开始读了，我自己可能接下来也会读。其实主要是讨论哲学的，也是一个中国现在的一个哲学家吧，他写的这样一个很复杂的一个集子，他既有采访有漫谈，然后也有一些散文类的东西。我之后会跟大家讲到底怎么样。这本书呢就是叫做小行星掉在下午沈大成的。我买这本书实在是因为这个封面太可爱了。这上面画什么？妈妈好可爱呀。这本书是叫两京十五日，这其实是一本历史长篇小说，它其实就根据明史里面的一小段文字背后究竟藏着怎样一个动人心魄的故事，而且写了这么厚，应该是最后一个看这本书吧。说再见呀。再见。那这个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读书开箱，真的是非常多，非常之厚。我也而且我这个相机比较傻。爸爸，这么
么迫不及待就拜拜了吗？嗯，turn off. Oh, before we turn off, you need to kiss mommy. What? 这个是阿萨吗 ？Get Arthur. Get Arthur.、Mm. What do you mean by get Arthur? Get. Let's go. Get Arthur. Okay. Do you want to go out? No. Only book first. 读书 first. Baby Chino. No. Hey, Baby Chino, 你要干嘛呀 ？Read book first. 你要先读书啊。好，那我们就赶快吧。看来他已经非常迫不及待想要读书了。这个是什么？你不会这样吗？你会这样吗？怎么回事？你怎么是这个？要不茄子是这个？这个。嗯 ，How about this? How about this? Can you do this? 这边了。我们出去玩。No, only book first. Do you want baby Chino? Only book first. Let's have baby Chino 啦，妈妈好渴啊。Only book first. 妈妈想喝 baby Chino 怎么办？ Can you make me a baby Chino? Let's go. Make mommy one.